这绝对是全网最详细的汽车悬架讲解视频，超直观 3D 动画形式，学习背后的工作原理，全程干货，强烈推荐点赞收藏，方便随时观看。注意哈，悬挂系统可分为非独立悬挂、独立悬挂和半独立悬挂。非独立悬挂是指同一轴上的两个车轮刚性连接，当车辆行驶在不平坦的地面上时，车轮以相同的角度倾斜。这种悬挂在现代汽车中很少见，但在卡车中广泛使用。独立悬挂是指同一轴上的两个车轮彼此独立，当汽车经过颠簸时，一个车轮的位置变化不会影响另一个车轮。独立悬挂有多种类型，后边我们会单独展开讲解。半独立悬挂是介于独立和非独立之间的悬挂，在这种结构中，使用扭力梁代替刚性横梁，由于其扭曲能力，可以减少另一侧车轮的跳动。独立悬挂组件相对较多，有安装在转向节上的轮毂、悬挂连杆、控制臂和横梁、弹簧、减震器、防倾杆和悬挂安装元件。半独立悬挂的结构相对简单，关键部件就是扭力梁，车轮毂直接安装在梁上。汽车弹簧主要吸收和传递车轮上的垂直力，弹簧的变形能够平滑颠簸路面对车辆的冲击。除了螺旋弹簧外，一些设计还使用扭杆弹簧、板簧和空气弹簧。扭杆弹簧是一根可以扭曲的金属杆，在汽车中比较少见。板簧由多片金属片组成，在卡车中广泛使用。空气弹簧是充气的橡胶圆筒，由于空气有可压缩性，可以充当弹簧。虽然空气悬挂性能出色，但由于系统复杂且维护成本高，主要用于高端汽车。螺旋弹簧是汽车中最常用的弹簧，平价又实用。减震器吸收并减弱震动和冲击，包括弹簧的震荡。防倾杆是一个 U 型的扭杆，直接连接到悬挂系统。防倾杆的中部通过衬套连接到车架或车身。防倾杆可以减少车身在转弯时的侧倾，增强了车辆的操控性和安全性。当车辆以较高速度转弯时，由于离心力作用，车身会倾斜，这会导致内侧车轮离开地面并失去牵引力，最终可能导致车辆失控。防倾杆的特点是能够扭曲，从而减轻侧倾。3D 动画演示这种机械结构原理，相比于看书或者没有条件实操的朋友来说，是非常直观的，非常适合自己学习或者分享给同行。如果你也喜欢此类深度科普视频，强烈推荐你去左下角下载抖音精选 App， 这是抖音官方新推出的优质视频平台，它通过算法把抖音上有深度有价值的优质内容都筛选出来了，并且完全免费，没有广告。这里不仅可以学习科普动画、机械原理，其他平台付费才能看的高分纪录片，上面都可以免费看，非常适合热爱知识的你，快去下载体验一下吧。在了解悬架类型之前，我们还需要知道车轮定位对悬架的影响。车轮定位包括外倾角、主销后倾角和前束角。外倾角是轮胎中心线相对于路面的角度，对车辆的驾驶动态有很大影响。负外倾角是指轮胎顶部向内倾斜，正外倾角是指轮胎底部向内倾斜。转向轴倾角是转向轴中心线与轮胎垂直线之间的角度。如视频所示，两条线的夹角区域叫做滚动半径。如果转向轴倾角和正外倾角搭配，可以使轮胎的滚动半径更小，从而减少转向力和轮胎磨损。负外倾角可以在车辆侧倾时保持轮胎与路面的摩擦，来提高操控性，因为侧倾时大部分重量会集中在外侧轮胎上。主销后倾角是转向轴相对于轮子垂直轴的角度。从侧面看，正后倾角是指车轮位于上支点前方，负后倾角则相反。现代车辆一般都采用正后倾角，这会产生一个转矩，帮助车辆回正方向盘。前束角是轮胎相对于车辆中心线的方向。内前束是指轮胎向内倾斜，外前束是指轮胎向外倾斜。内前束通常用于后驱车，前驱车则相反，通常是外前束。重点来了哈，现在让我们看看一些常见的前悬架和后悬架类型。这是麦弗逊悬架，它是使用最广泛的前独立悬架。主要部件包括一个连接到轮毂底部的下托臂，一个从顶部伸出的减震弹簧组合。
它的主要优点就是结构简单，并且制造成本低，不需要单独的上控制臂。由于所需部件较少，簧下重量更轻且体积更小，非常适合前驱车辆，因为它为传动轴提供了足够的空间。然而，由于其垂直结构较长，不适合低底盘的赛车或者跑车。可以看到，麦弗逊悬架只能依靠下托臂和减震器支柱来承受强大的车轮冲击力，这就导致车身稳定性较差，转弯时容易出现侧倾，刹车时也会出现点头现象。双叉臂悬架有2个类似叉骨的控制臂，也称为双 A 臂，放置于转向节和车架之间。弹簧和减震器可以安装在上臂和车架上，但更常见的是安装在下臂上，因为这种配置更加紧凑。作为一种更复杂的设计，双叉臂能够更好地控制外倾角和车身侧倾。传统的双叉臂悬架由2条等长的平行臂组成，其优点在于，当轮胎进行垂直运动时，轮胎沿直线运动，外倾角保持不变。但缺点是当车辆转弯时，车身侧倾会改变外倾角。以右转弯为例，车身将向左侧倾，此时外侧轮胎会有轻微的正外倾角，内侧轮胎会有负外倾角。这种情况会导致外侧轮胎承受大部分负荷，而内侧轮胎承受较少载荷。为解决这一问题，双叉臂悬架使用较短的上臂，使轮胎在垂直运动过程中产生负外倾角。再看一下，此时转弯会发生什么？由于上臂短于下臂，车辆外侧轮胎会有轻微的负外倾角，从而确保外侧轮胎与路面平行，保持最大的接触面积。而内侧轮胎会有轻微的正外倾角，同样牢牢压在路面上。这就使得双叉臂悬架运动性能出色，适合跑车运用。但它结构复杂，设计、制造和保养成本也更高，整个悬架也比其他悬架更重，且占用空间更多，所以它并不适用于小型车前悬挂。多连杆悬架源自双叉臂，拥有3个或更多横向臂和1个或多个纵向臂，这些臂不必等长，并且可以任意倾斜。每端都有球形头或橡胶衬套，有些还使用2端带有衬套的叉臂，有些还使用托臂。多连杆被认为是量产车中最好的独立悬架，因为它在空间效率、操控性和舒适性之间达到了最佳的平衡。多连杆的结构可以使车轮和地面尽可能保持垂直，最大幅度减小侧倾，最大限度维持轮胎的贴地性。但它的材料成本、研发成本和制造成本远高于其他类型悬挂。这是拖拽臂式悬架，使用一个长托臂，托臂的上部放置减震器。托臂悬架可以在后驱车或轻卡车中找到。它的优点在于2个后轮可以独立上下运动，但由于托臂的另一端与车轮刚性连接，车轮也仅限于上下运动，无法改变外倾角。当车辆入弯时，托臂和车体会同时侧倾，而且震动和噪音都不可避免地传递到车身。与前悬架不同，后悬架不必考虑转向机构，在设计上有更大的自由度。这是板簧悬架，由多片钢板制成，在2端施加压力时会弯曲，并通过阻尼恢复到原始位置。板簧结构简单，生产成本低，工作可靠，但由于钢板紧密加在一起并固定在车架上，这种硬性连接导致部件磨损较快，而且无法抑制侧倾等情况。这是扭力梁悬架，通常见于一些入门级车型，因为其制造成本较低。但法系扭力梁除外，那就是个 bug。扭力梁悬架的设计基于托臂悬架，2个托臂通过横梁连接。当一个车轮遇到颠簸并上升时，梁会发生变形，将部分载荷转移到另一车轮，沿梁产生扭矩，迫使另一侧也上升。与其他类型的悬架相比，扭力梁设计简单，制造成本低，而且梁本身起到了防倾杆的作用，简化了后部结构。然而，这种悬架无法微调车轮，还需要大量加固以减轻焊点疲劳。如今，新的悬架类型也越来越受欢迎，例如使用气囊代替传统减震器的空气悬架。气囊从气罐中充气，以保持车辆在所需高度；放气以降低车辆；重新充气以提升车辆。空气悬架提供了极大的舒适性和承载能力，但成本更高，仅在一些豪华车和跑车上使用。